大家好，我先讲一个小事情啊。我前几天跟我家人还有岳父母去花莲玩的，然后回来的时候就是有山有海，有开阔的天空，又刚好听到动力火车的歌这样。然后那首歌呢叫《彩虹》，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他就说，我身为一道彩虹嘛，那雨过了就应该要看到笑容的。然后为了我爱的人，这个我就是我希望让你感到光荣这样。那我相信从事 NPO 的人，一定我们的初衷，包括我自己啊，我在投入这个议题，其实已经2年了。我是非常低调，然后以我一个人的力量在做这件事情，因为我只是单纯的普通人，然后我希望能够用我一点点的专业，还有我一点点的想法，能够改变什么这样。所以我想，各位很多都是从事 NPO 的工作者，那我们的初衷其实也只是为了我们爱的人，然后想要去改变什么。那今天我很感谢开拓，也感谢网络行动，邀请我来网络星期二来分享这个可能不是非常成熟的想法，那也希望大家给我一些指教。那今天的主题呢，就是非营利组织的责性跟透明。那特别是在讲我们科技，就是这个新的网络时代它的影响。那这是今天我们的 agenda， 就是说我一开始先帮大家定义一下什么叫责性，再来就是网络时代对这样子的公益责性，它会有什么样的影响或是它的内涵。那再来就是国外 NPO 它在责性这个部分的发展，以及台湾 NPO 现在网络责性的现况。那我也会讲一点关于我们这个公益责性协会目前在做的几个专案。那最后是给 NPO 的建议，还有一些延伸的议题，那还有一个懒人包，还有 Q&A。那首先呢，我们先来讲一下什么是责性。责性就是知道的不要讲，不知道的不要问不是，当然不是这样子。所以我们知道，刚才 Charles 也说，前一阵子发生了很多事情。其实，我想不管是 G0V， 或者是说我们现在在讨论的这个 NPO 的议题，我们关心的其实都是同一件事情。是什么事情呢？责性这2个字，我们也许是有一点拗口，因为一般不常听到。那不常听到的字，我们就会去查盲点，这样对。所以责性是什么呢？责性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就是要诘问，就是这边我们要去问问题。所以责性并不是只是负责而已，它是要问问题。好，那问问题，我目前看到最简单而且最容易懂对责性的定义呢，他是这样说：他说责性就是 answerable， 还有 responsible。responsible 比较简单，大家都可以理解，就是负责任嘛。那 NPO 怎么样觉得自己负责任呢？我可能把事情做好，我帮到人，我就觉得我自己负责任了。那所以这是一个非常主观的概念，我觉得我负责任了。那刚才各位在谈你们怎么捐款的时候，也有人提到说，我会看他的项目啊，我觉得他有没有把事情做好，其实都是一个相对主观的概念，因为它是没有一个双向的。那责性它所要讲的真正的重点其实是 answerable， 就是它是可以被检验的，就是可以被检验代表什么？可以被检验这件事情其实是很复杂的，我们不要觉得这件事情好像只是问问题、回答问题，它其实是一个很复杂的过程。首先呢，要先愿意回答问题，然后再来就是你回答的方式要是对的。如果比方说学生一直请你到1场来，然后你一直在外面放话，这样就没有办法对话。我只是举例啦。那再来就是我们要回答对的问题嘛。你要先有 right question， 才会有 right answer。你要先回答对的问题，把问题到底在哪里搞清楚，不要跳针的。那最后呢，才是回到这个对的答案。所以我们平常在讲的，我们觉得这个方案是好的，其实我们讲的只有最后的这个部分，我们没有讲到前面的部分。我们有没有去问 NPO 说，你这个方案，我觉得好像有点怪怪的。那 NPO 他愿不愿意回答你，或者是他回答的方式是不是诚恳的，或者是不是你要的够完整的？再来
就是你的问题他有没有针对性的答复，还是说他就打高空，或者是帮你一直转电话，然后没有人接这样？对。那最后就是这个答案对你来讲有没有意义？所以它其实是一个比较复杂的过程。那刚才各位在谈就是 NPO 的捐款，我想其实基本上就是 cover 这3大面向。那我自己在思考关于 NPO 的事情，我都会用这个 model， 就是第一个就是它的使命，第二个是服务，第三个是财务。那这3个它其实不是在同一个位阶上。如果我们用数学方程式来看啊，这个使命啊，我们希望它是最大化，我们希望它可以达到最大的社会影响。那服务呢？服务我们希望它是准确有效率的，所以它是答案，就有一点像是方程式里面可能是 max， 然后里面呢函数是比方说3x 加2y 加9z 之类的。那这个服务就是里面的 xyz， 就是你的各项的方案，因为你要解决这个问题，你可能提出各种不同的解决的方式，而且每一个配置的比重不一样。那最后财务的部分呢，它其实是一个限制式的概念，就是我如何在能够自给自足，而且又能够透明的状况下，达成我要的最大化使命的这个想法。那所以其实它代表的是不同的阶段。那刚才各位在讲的时候，会比较少提到这个部分的原因也在这里，因为它其实是限制式，就是我们真正会最 care 的会是它的使命，或者是它的专案部分。那对于财务的部分就会比较少。那原因就在这里，因为它们代表的面向有一点不一样。那哲信有几个特性啊，比较明显，就是它其实是会演化，就像伦理一样，我们以前可能觉得同性恋的人就是有罪的，或者是有病的，可是现在我们可能慢慢开始可以接受，这样子的同志在我们的社会里面是一个正常的现象。所以有些东西在观念上是会改变，它会随着时空，或者是随着人的想法、社会的演变而改变。哲信也是一样，以前从来没有人想到说我们可以在线上问市长问题，对，那可是现在已经确实可以做到，而且也有市长候选人愿意上去回答问题，那就表示这个力量已经开始有一些改变。然后再来第二个部分就是说，它的权力关系已经也开始移动。过去对 NPO 来讲啊，因为 NPO 其实它也是一个代理的概念。怎么说呢？今天捐款人捐钱给 NPO， 那NPO 里面真正运作的其实是理事会或董事会。那它本身呢，其实是代理这些捐款人在处理这些资金的运用，所以它是一个代理的概念。那过去在资讯不透明的状况下，谁可以拿到专案的分析、财务的报表，还有各项内部资料，就只有这些理事跟董事可以拿得到。所以 NPO 觉得它的责信只要到董事会就可以了，我不需要跟捐款人交代嘛，因为反正你们也不需要到那么多，你还不是捐给我这样子。对，我只要放个这个信用卡的账号，你觉得很方便你就捐了这样。所以他只要做到那个程度。可是因为我们等一下会讲，就是网络时代的影响，这个圈慢慢哲信圈已经慢慢开始扩大到所有的利害关系人。那所以这个权利已经开始有一点移动，变成说过去 NPO 可以，而且甚至于某种程度它跟总监事可以去挂钩。就是我们说好我们要怎么做这件事情，其实我只要安排好这一群人就好了。现在变成他已经无法控制这整个社会的流动，他所有的捐款人或潜在捐款人都有可能会跳出来质疑他的时候，这个权力关系已经开始移转。然后再来就是我们刚才已经有提到一点，就是利害相关人非常多，就是我们这个哲信圈已经开始扩大。一开始可能我们只有对我们的理监事、我们的受助对象、我们的捐款人，可是再来我们可能必须对政府或者是对潜在的捐款人，甚至于再更多一点，我们对同类型的 NPO 或者是上下游的 NPO 类似的概念都会开始产生影响。那接下来我们谈一下，就是网络时代啊，它的公益哲信内涵。这个我偷G1的图在。
就是关于时代的特性，我想大家其实已经很清楚了。在网络时代里面，每个人都有虚实的身份，而且它会重叠。在过去，我们 NPO 可能觉得我放个部落格就好了，反正也是等于是多一个募款的管道，我不需要去经营它。可是现在大家都有 Facebook， 大家也都已经习惯我有个虚拟的 ID， 所以而且甚至于它的比重已经开始产生改变。我们可能大部分时间都在每天这个虚拟的 ID。那对 NPO 也是一样，因为当所有人在虚拟世界的比重都增加的时候，你如果不参与虚拟世界，就会失去跟大家互动的机会。然后再来就是讯息散播的速度快，而且会零碎化。像我前几天还一直看到一篇在讲慈济的文章，那个已经是可能2008年之类的。那个时候那篇文章讲的是不要再捐款给慈济。到现在你看，今年已经是2014年，这篇文章还在流传的。所以这就是表示说，讯息它的它在传递非常有效率，而且它的边际成本是很低的。所谓的边际成本很低，就是说每多一个人要知道这则讯息，我们需要付出的成本是几乎接近零的。在过去传统媒体的时代，我可能每要多一个人知道，我就要多印一份报纸。那可是现在在网络时代根本不需要。所以这是网络时代的特性。再来就是因为这样子讯息的爆炸化，我们刚才也有人提到说，他在捐款他会去查资讯，他会去查这个 NPO 做了哪些事情，那网络上有没有负评之类的。所以我们的决策习惯已经开始改变，特别是网络的原生代，就是他在出生的时候就已经有网络的这些世代，他们已经非常习惯跟很多资讯连接在一起，他们习惯上网就可以找到很多东西来辅助做决策，所以已经跟以前的传统捐款人觉得我只要捐钱给听起来很好的 NPO 就可以，那个状况已经有一点点不一样。再来就是沟通的成本降低。过去 NPO 如果要跟捐款人对谈，如果是大型的 NPO， 他怎么去跟就是可能几万或几十万的捐款人对谈，很难嘛。那你的声音也很不容易被听到。但是因为网络时代的关系，所以这个东西就很容易被管理。再来就是资讯不对称会被凸显。我这里的意思表达就是，刚才我们说过去资讯呢仅限于NPO 的决策圈，就是理监事这些人。可是现在因为网络时代的关系，我们大家会开始确认这件事情。为什么他们可以黑箱作业的？为什么我们不能多知道一点的？在后面我们会有一个小小的案例，我们可以来看一下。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利害相关人他们怎么样去使用这个网络。那这个是 GOB 这不是 G01。我们的政府它怎么使用网络呢？基本上它就是正义宣导嘛，还有监控嘛。比如说它要成立网军来审查言论之类的这样。所以它是一个比较防卫的心态，它不是来跟你沟通的。然后对 NPO 来讲呢，它其实我们在使用网络其实也就只有几点啊。第一个就是募款嘛，我们不管做什么事都希望能够得到捐款，对不对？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也许在网络上希望能够倡议，能够做一些事情，然后最后就是揭露，我们要揭露一些 information 这样。那基本上它都是以募款为驱动啦。我们希望我们后面做的这些倡议或是揭露，能够回馈到我们真正的募款上。那对传统捐款人来讲呢，他网络对他来讲就是查询而已，他其实不会影响决策，他可能一开始就知道我要捐给谁，我只是要他的账号而已的。那可是对网络公民来讲，他可能就会开始做一些分析的动作，可能会影响他的决策。因为我们刚才也有提到，对 NPO 来讲，它是以募款为驱动在使用网络，所以如果今天这个捐款人开始重视这件事情的时候 ，NPO 能够不相应做改变吗？我看也很难。那当然，这个变化不会是立刻出现的啦，但是我们可以预期，这样会形成一股压力。那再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就是国外 NPO 在折现部分的发展。在国外呢，其实像美国，他们有一个叫 BBB 联盟，就是
聪明捐款者联盟。那 Charity Navigator 是其中的一员，也是比较知名的。那它的特色呢，就是它会运用 Form 990，还有 NPO 的官网资讯。什么是 Form 990呢？Form 990就是美国 NPO 要缴交给国税局的资料。这个资料呢，非常非常的复杂，可能我记得有30几页，就是你 NPO 你要交给国税局的资料有30几页哦，里面要提供的东西非常的详细，包括你的董监名单有没有关系人，然后我记得好像美金250块以上的捐款人名字就要揭露，类似像这样子。它是把整个治理的资讯呢，通通揭露给国家，然后国家再把这个东西 publish 出来。而且他们在法令上有规定，任何人跟 NPO 要这份资料 ，NPO 用任何方式都要给他，你用邮寄的、用 email、用任何方式你都不得拒绝的。那当然，它也有一些资料处理的问题啦，因为大家在申报这个 Form 990的时候，有些用 PDF， 有些用 Word 所以后来他们 Charity Navigator 他们还是必须用一些网络的 OCR 或者是人肉去辨识然后去建立他们这个 database。那另外就是他们会使用官网的资讯，那这些资料整理完以后，他们会有个评分的机制。那评分呢，它就用2个面向，一个是 financial 的 score， 另外一个是 accountability 还有 transparency。什么是 financial score 呢？ financial score 呢，它其实就是一些财务比例啦。它讲的就是，比方说，你的利润率啦，或者是你间接的这些人事成本占你总成本的比例或者是你专案执行的这个比例，它基本上就是用财务报表的数据去算一些财务比例，然后它会定义一些给分的标准。比方说，我们刚才讲的间接的这些费用率，它会根据不同的产业，不是产业不同的议题，有些可能给6%，有些给7%，那你比这个多少？分数就会低，或者是会高这样子。那 accountability 和 transparency 呢？它其实就是另外定了一些指标，比方说你有没有揭露董监事名单，你有没有定期做捐款的征信，那你有没有公布你高阶经理人的酬劳，类似像这样子，然后它会给分。所以呢，我们就可以画出这个 NPO 在这个矩阵里头。它的位置，那越右上方就是越好。那所以透过这样子的方式，捐款人他就对这个 NPO 有一些比较立体的概念，就是他折性到底做得怎么样，或者是他的这个 financial 的部分到底表现如何。那同时呢 ，Charity Navigator 它有提供各种 Top 10 list， 这是 for 懒人用的啦，就是它可能会提供前10个，比方说表现最差的NPO， 或是前10个这个最多人捐款的 NPO 之类的这样。那最新的 Charity 3.0呢，它已经开始检视服务的绩效，因为过去呢，我们刚才说它这个 financial score 都是单纯从财务报表去算比例而已。可是他们现在开始推，就是要去检视服务的绩效，就是设 KPI 去算社会影响力然后去要求 NPO 缴交很多的资料、佐证资料然后去访视等等。当然，网络反对的声浪也非常大因为可能我们这里有连券的人嘛，应该没有。就大概跟大家在应付连券的意思是一样的。他们觉得我光是为了应付你 Charity Navigator， 我另外还要害了一个人来专门做这件事情，做这一堆 report 这样子。可是又没有办法，因为它太有影响力了。所以他们还是必须得接受这件事情。那另外有一种类型的这个在网络上的，就是像 GiveWell 这种，它不公布像刚才就是各个 NPO 的 rating， 它只公布 Top Charity， 就是你只要你相信我，我这个月或者是今年我就只选一个给你，你就捐它就对了。那也许还会公布遗珠之憾，但是通常不多。他们的评估标准也非常多，像这个专案的影响，或者是成本效益分析还有就是它的管理，还有我们的评价，再来就是影响的评估，还有透明度，还有就是对于我们的这些检查呢，它是不是配合
所以它也是一个比较全面性的解释。那它最难的部分其实是它很早就开始做专案服务的评估，它弄了非常多的将质化数据呢，将质化资料变成数据资料来做比较的这个部分，所以它也遭受非常多的批评，因为很多人会跟他说，你这个东西怎么可以数据化的？可是他 anyway 反正他总之有些人还是信仰他这一派的，而且他也确实节省了很多捐款人的麻烦。那所以他是比较早就开始进行全面性解释的一个网络的组织。那我们不妨再来看看关于香港的部分。香港其实这个 iDonate 其实也是最近几年的事情。那它跟 Charity Navigator 的概念差不多，因为在香港 NPO 的财务资讯是买得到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买，反正总之是买得到的。那所以他们就把这些财务资讯呢，全部通通输入进去资料库。那而且他们有一个比较特别的部分，他们会提供这个东西，就是3个观战重点。那其实之前我想做的跟这个也很像的，对，只是没想到他们已经做出来。他就会告诉你说，这个 NPO， 比如说它的行政费用占54% 哦，然后可能有点高之类的类似的哦。然后它可能有一些问题哦，比方说它的持有的现金大概只够2个月哦，可能周转会有一点问题这样。它这个概念呢，其实就是有点像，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在看大联盟的那个棒球的。先发投手上去，然后就会有一个这个观战重点。这个投手，比方说王建民，他说第一个他是滚地球投手，第二个他很容易受伤，第三个他有小三之类的，这样子。对，所以你很快就可以抓到这个 NPO 的这个概率的状况。可是这个有一个问题就是，在写这个评论的人够不够犀利？他能不能真正看到真正的问题？所以就变成这个中介机构，它必须要有办法 justify 这个部分的。那我们不妨再来看看中国。那因为我跟中正大学的一个黄老师，他在中国也做非常多关于这个部分的研究。那这个东西其实是他告诉我的啦。他说，中国的基金会中新网呢，其实是2013年成立的，但是最近我去看它的网站，已经有3780间 NPO 在上头。为什么它可以成长得这么快？就是短短几年之内，因为它后面有公部门的力量。因为中国呢这几年，它的公部门已经开始感觉到它没有办法完全压制住公民部门的成长，所以呢，他就让好，那你们要做你们就做，可是我另外找一个机构来把你们绑起来的，就有一点像这样的概念啊，就是我另外找一个人把你们就是监督住这样子。那它基本上呢也是针对机构的财务去做评的，就是针对它的财务报表啊，然后算一些财务比例啊等等。那它有个东西叫中基透明指数。中基透明指数呢，它就是列了很多 criteria， 就是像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如果你有公布董监名单得1分，然后你如果公布员工人数得1分这样。但是它这个中基透明指数的一个比较大的问题是，我个人觉得，因为它列了可能我记得是50-60项 criteria， 可是它每一个的权重都是1分，所以你搞不清楚，就是他没有把那个重要性给区分出来嘛，因为员工人数跟董监名单那个重要性应该不太一样啊，所以我觉得他的问题在这里。但 anyway， 他们有一个这样子的东西。那所以我们针对上面谈到的这个国外 NPO 的折现发展，大概可以 summarize 几个点，然后就是第一个就是网络已经开始对征信跟捐款产生影响，像 Charity Navigator， 它虽然推出3.0， 大家干掉的很厉害，但是还是得默默去做。再来就是资讯的整合跟分析，已经开始有人在建这种 database， 然后让大家得到更多的 information。以前大家可能都很零散，或者是我看不懂财务报表怎么办这样。现在有网络的智慧，就是有点类似 crowdsourcing 的这种概念，让大家帮你把这件事情做好，你只要做判断就对了。那最后就是服务面的评估已经开始被重视，当然这是还在很初期的阶段啊，当然这个争议也非常多。
最后就是公部门的角色跟态度。我们也可以看到，不管是 Cherry and Gator 或者是中国，他们的公部门愿意在背后支持这件事情，这件事情就会成长很快。那台湾为什么没有办法做这件事情呢？我引述那个中正大学那个老师的说法，他说其实台湾的公部门是故意的，就是因为做这件事情对他没有好处。NPO 第一个课不到税嘛，那第二个它又有很多的这个政商关系的这个牵扯，它去动到这个，比方说不小心动到妈祖就很麻烦啦，就可能晚上不能回家，或者是就会有白狼来之类的。所以公部门的角色啊，在台湾还是处于比较一个保守的状态。那而且我个人觉得，我们的公部门还没有看到这一块的重要性。那再来，我们就谈一下，就是台湾 NPO 目前网络择信的现况。那这里我要强调是网络的部分，因为目前我们能够得到的资讯也都是从网络上来的公开资讯，我们没有办法就是像自律联盟啊，或者是公部门能够有一些更完整的 information 的。这个是我们在去年底做的一个统计，我们针对台湾的前600大基金会。600大基金会是怎么来的呢？是喜马拉雅基金会在很多年以前，大概是2009年，曾经有这样子的名单，就是台湾有前600大基金会。那因为喜马拉雅基金会基本上现在已经没有运作了，所以我也无法问到他们当时是怎么选这600大的。不过 anyway， 我只有找到这份名单，所以我就针对这份名单去做了。好，我们发现呢，有将近20%是没有官网。就是有1/5，你是在网络上根本就找不到这个。再来呢，有2/3，就是67%有官网，但是没有财务资料，就是你找得到官方网站，可是它不公布征信，它也没有财务的报表。那有提供完整财务报表的呢，不到5%。有简略报表，什么叫简略报表？它就是一个很大的数字，然后总收入100万。总支出50万，结余50万，这样叫简略报表。基本上慈济也是公布这样的报表，各位可能很惊讶，慈济这么大的基金会，它也只有公布这样的报表。Anyway， 所以呢，当然这里面还会有一些有问题的，就是提供完整财务报表的呢，有些呢可能是10年前的报表，因为它没有更新嘛，所以。Anyway， 反正我们假装这些报表都是可用的，其实也不到10%。各位，这是前600大，前600大竟然不到10%是你找得到它的财务数据的。所以这代表什么？这代表 NPO 不认为需要揭露啊，所以才会造成现在这种状况啊。那为什么不需要揭露？因为他觉得募款不会受影响啊。他在网络上活动就是以募款为导向，那既然没有这个需要，我当然就不用揭露了。所以简单说呢，就是捐款人根本不在意这件事情。所以我们大致上可以了解，台湾的捐款人，如果用这个比例来推估啊，大概有90%的人其实是根本一点都不在意 NPO 是不是可信。但这就是我想表达的是说，各位刚才在谈捐款的时候，我们都说。我们要希望这个单位是可信的啦，我们希望这个是透明的啦。可是身体比嘴巴诚实，我们有90%的人根本不会去做验证这个动作。有些人可能会觉得，我去找我认识的人有产生连结的这个 NPO， 我会比较相信。这个已经算是很大的进步了。所以这个部分其实是一个比较根本的问题。所以我们大概可以。总结就是，目前择信还是在一个很口号的阶段啊，就是台湾还没有很认真想要做这件事情。那网络的应用也很有限，我们目前在网站上啊，能够看到的资讯也都非常少，而且很多也都没有更新。再来就是资料还有在爬梳，因为资料的形态非常多种。比方说，各位如果是比较在意财务报表的，你去自律联盟的官网看，它那里有很多他们会员的财务报表，但是有非常多的问题。因为我们协会呢有做的一个资料库呢，其实就是在整理这些报表。
那主要的有几个问题，第一个就是格式不一样。所谓格式不一样，就是有的 PDF， 有的 Word， 有的 Excel 吧。这个已经算是比较小的问题。另外一个问题是，它使用的编制的方式不一样，因为每一个 NPO， 它可能有些是比较用基金会的基金会计的做法，有些是比较偏商业公司的做法。那有些提供的报表可能又不一样，使用的会计科目就是我们的那个专有名词每一个 NPO 可能也都不一样。那甚至于在一些会计处理上也都可能很不相同。其实我们在整理这些资料的时候，就遇到非常非常多这样子的困扰。可是我们就是觉得大家都觉得这么困扰，为什么没有人来处理这件事情？因为我已经读过大概10几20份论文，在讨论这件事情。可是所有论文的结论都是台湾 NPO 需要一套统一的会计制度，然后就据点。然后我就觉得你安尼唔要讲我嘛知啦，所以我觉得我们要去做一点改变，所以我们设计了一套 form， 就是基本上以内政部的这个会计科目为基底，但是在我们 review 这些报表的时候，不断的去做一些调整，然后调整到一个我们觉得比较合适的状态，把所有 NPO 的资料全部套进去。这当然需要很多主观或专业的判断的。然后最后就是公部门的态度很值得玩味嘛，就是我们不晓得现在公部门到底是希望我们做这件事情，还是不希望我们做这件事情。所以呢，我们协会里面我就特地还找了2个我这个有律师执照的朋友，这样免得哪一天我被告。然后再来就是我自己个人觉得，我们谈到说，目前折现都还是只是口号，那什么时候才会产生真正的反转？第一个就是当这个矛盾被放大、解释而且散播的时候，比方说红十字会的事情，大家可能知道，当初这个矛盾一出现，然后在网络上大家又这样子一直是疯狂的转寄，我相信红十字会这几年可能状况都不会太好的。所以这个就是因为资讯不对称，在这个时代被凸显以后，开始影响我们的决策。那实际影响捐款决策的时候 ，NPO 就会开始必须重视这件事情。但是问题是，我们会真正因为这些资讯改变决策的人可能还是少数。因为比方说网络原声带可能现在都还在念书或者是还赚不了多少钱那真正大的捐款人，其实 NPO 都抓得很紧，所以对他们来讲，他们可能现在还不是觉得很痛好像还好对，那就是要等到捐款开始产生很剧烈的位移，开始从整个捐款市场重新分配的时候 ，NPO 才会重视这件事情。但是那个时候可能伤害就会非常大。就我举个，就是我们不妨来想象一个状况就是今天突然公益折现协会跳出来发新闻稿说，我们看哪一个很知名的 NPO 财务报表作假，你觉得这个有没有新闻性？很有新闻性，对不对？而且我相信这样的 NPO 一定有。当然，我自己review的过程，我不敢说那样子的报表一定是有问题的，但是可以做文章的地方是一定有的。对，那这样子是好事吗？也未必见得，因为整个捐款市场重新洗牌，然后大家开始重视这件事情没错可是可能会就是牵连到很多无辜就是中小 NPO， 结果到最后只是大 NPO 的捐款在移来移去的，很有可能我自己的判断。所以我不认为需要用这么剧烈的手段去推这件事情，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很低调在做这件事情的原因。然后我来提一下为什么要做公益折现协会这样。那这个是我大女儿，然后这是在反核的现场然后我这张照片我给的主题是谁才是这个国家的主人。这个是我们目前进行比较重要的专案，就是刚才有跟各位提到，我们把所有的公益团体在自律联盟的官网资料呢，我们把它建成在云端。我找了几个政大的，我是念财务的我找我政大的学弟妹，他们来帮我把这些东西整理进来。那他们批完以后还要互相 review， 然后 review 完再我做 final 的 review 这样。那因为我知道今天会有
这个至善的朋友来，而且我发现你们都是会计背景的人来的，所以我就拿至善来做这个 sample。那我不知道我这样是 OK 的吗？还是有关系吗？可以再讨论吗？可以再挖深一点吗？就是我们可惜至善执行长跟我走到我们就走这样。真的，你要立刻抠回来。就是我们基本上我们的资料库呢，目前还是处于一个比较就是草创的阶段，都是还是在网络的云端啊。那会有些基本资料，这没什么稀奇。会有内部治理的资讯，像董监名单啊，有没有更换会计师啊，这些都不是，也不是什么很了不起的事。文件连结这也没什么。再来就是资产负债表跟收支表，我们会用我们的方式去重新把它做一个整理。那像这个就是4个年度2009、2010、2011、2012的资料。可是我觉得有杀伤力的是这个，叫做现金流量表。就是我相信至善应该没有放现金流量表在上面嘛，对不对？应该是，对。那我们这个特别的地方在于，我跟各位解释一下哈。一般大家可能都只看资产负债表或者是收支表，但是会计的人，我们可以用这2张表编出一个东西叫现金流量表来。我们用间接法就编得出来。那我们帮每一个 NPO 都编了一张这张表。那这张表的用途在哪里呢？这张表对财务的人非常好用，因为我们真正 care 的是这个组织它运作的现金，不是它的会计损益。那我不妨解释给大家听。你看，在这里，它的本期现金及约当现金减少了1100万，在2009年。然后呢，我们再回上一页。他在收支表，他当年度是赚1600万，所以这表示至善作假吗？不是，各位不是这样。如果是作假的话，我就不敢在这里讲。就是它其实只是编制的原则不同，这个是用会计的基础，它编制的是一个会计的损益，它当年度赚1600万，可是以现金来讲，它为什么会变成 minus 呢？其实是因为他那一年购置固定资产花掉了2500多万。那购置固定资产呢，在会计处理上，我们会把它放到资产负债表去，所以它这一项支出不会呈现在收支表，所以它其实只是表达的方式不一样。但是对财务的人来讲，我真正 care 的是你这一年到底赚钱还是赔钱啊？所以他在这一年就流出去1100万，然后在隔年呢，你看他稍微好一点，然后再更好。所以呢，如果我来问至善基金会3个问题，我会怎么问呢？我会问第一个问题是，为什么2009年要花2500万去做固定资产、购置固定资产动作？你买了什么东西？你的成本效益在哪里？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你们理监事会有没有评估报告？那你应该也有董监事会的决议吧？那第二个问题，我想问的是，因为以它的会计损益或者是现金流量来看呢，它在2010年呢都处于一个比较低的状态，然后一直到2011、12才稍微恢复。那我去检视它里面的项目，发现呢，其实在2010年有一些营运模式上的调整。那在2010年的时候，专案的支出增加良多，也就是说呢，在过去可能是比较靠捐款为主的，在2010年呢增加非常多的专案服务。那这样子的专案服务没有立刻带来专案的收入，所以才造成它在2010年的时候比较低的损益，还有比较低的现金流量。那一直到就是2012年，整个专案的收入增加了，才 cover 过来这个部分。所以我要问的第二个问题就是，为什么要做这样子的营运策略上的改变？对。那第3个问题我要问的就比较简单啦，因为其实至善基金会它提供的财务报表也是比较简略的，
就是它也许不是只有大项目，就是组织出，可是它也可能只有管理费用，然后专案服务费用，它没有到更细的项目，像是人事费用、薪资啊、加班费啦，或者邮电费啊、租金啊，我们看不到里面的细项，所以这个完全没有办法再做更进一步的分析。所以这就是如果我来问智障会问的3个问题。那再来，这个是另外一个我们应该算最近才开始要做的事情，这个就有点像那个中继透明指数。那我自己是先叫它折性指数这样。我们参考 Charity Navigator 那关于 accountability 还有 transparency 的 rating 的方式，还有就是中继透明指数他们在意的那些评价，还有包括我自己在 review 这些报表的时候，那另外就是台湾的公开发行公司年报以及记载事项准则的这些规定。因为我认为其实 NPO 它某种程度也很像公开发行公司，它其实是向不特定人去做劝募嘛。那这个跟就是上市柜公司有什么不一样呢？其实很像。那我们用一个就是相同的标准来看，应该是没有关系的。所以我在里面呢也给了不同的 rating， 那这些 rating 也是不同的权重嘛。那这些也是根据 Charity Navigator 来的，所以就画出一个这样的图。这个呢，就是我说的折性指数比方说这个 NPO， 它大概就是66分。那这个圆圈呢，这个泡泡的大小就是它的规模，它的年收入，它大概是3亿多吧，我记得是3亿多这样。那 Y 轴我可能要特别解释一下什么叫折性努力因为应该说，我们先回到 Charity Navigator 的那一个部分，就是它的 Y 轴用的是 financial score， 可是我自己本身是财务人，我对于使用财务比例这件事情非常的排斥，因为我认为财务比例有很多模糊的地方，而且它并没有办法去呈现 NPO 的全貌。我认为财务的报酬或财务的绩效，其实应该是限制式，而不是你拿来用来评价一个 NPO 的标准。所以我虽然在整理这些资料，但是我很排斥使用财务比例。所以呢，我就弄了一个叫折性努力。那它其实就是折性指数，只是呢，根据 NPO 的大小，我可能以年收入3000万跟1亿作为界限。那小的 NPO 大概需要符合哪些最低的标准？那这些标准加起来大概是15分。那中型的 NPO 大概30分，那大型 NPO 45分。所以呢，比方说这个大的 NPO， 它是66分，它的标准应该是45分的那个区块，所以它的折性努力大概就在20分左右的。那这个想要表达的是什么呢？这个想要表达的就是说，我们都很明白，大的 NPO 比较有资源来做这件事情，他要做漂亮的报表，要去找会计师查核都比较容易。所以对中小 NPO 来讲，它的这个它的绝对的这个分数一定比较低，因为它已经没有那么多钱来做这些事情。可是也许它在相同类型的 NPO 里面已经做得很好了，那我们要去怎么呈现这件事情，所以才会有这个部分。那这个东西有趣的地方，还有就是，如果我们把这些 NPO 画成4个象限呢，右上角代表的就是它的绝对分数还有相对分数都是表现比较好的。那在右下角的部分，它就是绝对分数好，可是其实它还可以做得更好。以它的规模来讲，它还可以做得更好，它还有努力空间。那这个区块呢，我都会叫它不忍苛责，就是它可能是很小的 NPO， 分数不高，可是它其实已经在相同类型 NPO 里面表现很好了，它已经很努力了。对，那这个呢，我就叫可歌可泣，没有，这个就是可能比较不推荐的区块这样。所以透过这个方式，我们可以对 NPO 的折性有更具体的判断。不像应该说简单讲一下好了，因为我这里不会特别去提自律联盟的部分啦。但是其实我觉得自律联盟跟我们目前要做的差异，就是它比较像是一个有机农场，然后他跟大家说，
你们只要相信我这个农场里面都是好的这个水果的，那看你要哪一个。可是有时候你可能会挑到烂的，那 anyway 都是有机的。那我呢，我比较像是就是菜篮族的，就是我是真的去买菜的，我 care 的是我买到的菜，然后我跟大家说，我觉得买菜的时候应该要考虑这些事情哦。我只是一个就是乡民而已。那我跟大家分享，我认为这些事情是重要的。而且我跟你说，那一家有机农场不能买，这一家有机农场可能有问题。所以我觉得我们的差别就是将 NPO 的择性做一个更具体的区别。有一些大家判断的标准。那这个还会有一个很有趣的应用，就是因为我顺便打广告，下礼拜我跟智利联盟会有个对谈就是谈怎么样捐款才安心。那其实我觉得捐款有的时候跟投资有点像，你要去想想你的捐款的属性，你在意的是什么？比方说你很懒，然后你又觉得大的 NPO 一定做得比较好，那我就比较建议你去看这一块。那如果说你今天是觉得，我觉得大 NPO 好讨厌，然后他们独占市场，我一定要扶持中小 NPO，那我可能就会建议你去看这一块。所以针对你不同的捐款的属性，会产生不同的捐款的对象的区隔，这个也是比较有趣的应用。那所以就讲到说，我们择性协会到底要干嘛？我们就是提升公益组织的财务透明度还有治理能力。那从公民的角度来负起监督甚至辅导的责任，然后作为所有利害相关人资讯交流的公众平台。所以我们其实就是以一个乡民的角度在做这件事情。那应该说我们目前做的事情，除了刚才讲的这两个案子以外，我同时也跟国外的一个做类似事情的 NPO，我们目前在翻译它的 NPO 的实务工作手册、财务管理的部分，他写的非常浅显易懂。然后我同时也在社企流还有 NPOS 写专栏，所以我白天的身份是航运公司的财务长，然后我下班以后呢是外科医生的先生，还有2个孩子的爸爸。我当这个公益择性协会筹备处的理事长呢，只有在小孩子睡觉以后的半夜。所以我在过去2年的时间一直都是这样，所以我老婆很complain这件事，所以她说你今天如果演讲的不好，我就杀了你。所以最后就可以讲到说，我们会给 NPO 什么样的建议。然后我们刚才提到说，我在思考 NPO 的时候有3个面向，一个是宗旨要极大化，再来是工作，再来是财务。所以在宗旨的部分呢 ，NPO 你一定要想看看你有没有好好的传达你的宗旨。还有呢，刚才已经有人提到了，我们 care 的其实是我捐给谁，我信任的是那个谁。你今天买台积电股票，你绝对不见得是看得懂他的财务报表，你很有可能是信任张忠谋。那根据我自己过去在会计师事务所工作的经验其实组织的内部控制有不有效，high level 的 control 最重要，就是高层的人重不重视这件事情，其实最重要。你如果高层的人就是乱搞，你那个会计制度、内部控制制度编得再漂亮都没有用。所以我觉得，特别是在 NPO， 因为 NPO 的董监跟商业组织的董监又有一点不一样。商业组织的董监，他是拿自己的钱出来让这个公司。所以再怎么乱搞，也是搞他自己的钱。当然，公开保险公司他有可能乱搞股东的钱但是对 NPO 来讲，这些董监呢，其实他也是职工，他没有真的拿出那么多钱来，他也没有真的拿到报酬，所以他其实也是职工，他跟你我都一样。那我们赋予他一个这么大的权利去管理一个不对称的一个数额的基金，好了。那我们要怎么样能够有实质上的控制？我们必须要对这些人有一些基本的了解吧。我们至少要知道是哪些人在用这个 NPO 吧。我们至少要知道他每年从 NPO 拿到多少钱吧。所以当我在设计那个我刚才讲公益择性指数的时候，我就把有没有公布董监名单，还有没有公布董监酬劳的部分加进去。但是就有人跟我说，这个会不会有隐私的问题那我就跟他说，因
因为公开发行公司它在年报的部分都是被强迫要揭露这个部分。那如果公开发行公司要做，我想不到任何理由 NPO 不用做。如果它的董监的权利比商业组织要的更大，然后再来当然就是管理团队。我们常常看 NPO 的网站啊，都搞不清楚到底是谁在让这个 NPO。他可能宗旨写得很漂亮，可是我们完全不知道到底是谁，有哪些背景在支持的这个 NPO。那也许各位不知道的是，像我在 review 报表的时候发现有一间 NPO，它的工作报告跟财务报告的数字差很多。那我就很好奇啦，因为以前是查账员，我就打电话去说，为什么你们这个两个报告数字差那么多？电话就一直转。好，最后总算找到有人愿意回答我的问题。他跟我说，因为他们有一个台北市的，然后有一个是全国性的，他们放在自律联盟的是台北市比较小的。所以你懂我意思吗？就是其实我们的自律联盟看到的可能只是它的一小个 piece 而已，真正更大部分的东西呢，我们是看不到，但是它可以用自律联盟的这块牌子去募款。如果在商业公司，我们就会叫这个叫借壳上市，当然有点难听啦，但是也许他不是故意的。但是我的意思是说，有些 NPO 其实它背后有很多的牵扯。比方说华山创世人你觉得他们是3个品牌还是1个品牌？我会觉得它其实是1个品牌。那我们在看这个基金会的运作的时候，需不需要去编一个我们叫做合并报表的东西？在国外是要的，在国外是。如果你的董监同时对这些 NPO 有决策影响力的时候，你是需要去编一个叫做合并报表的东西的。所以我这个都扯得有点远了啦，但是我的重点只是说，至少 NPO 要让我们知道这件事情，到底是谁在用这个东西，你们背景到底是谁。那工作报告当然就非常重要啦，因为工作报告是要来佐证你有办法极大化你的宗旨的部分。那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有很多 NPO 的工作报告是写得非常简略的，它可能就是只有预算跟实际数，然后差异在。那可是你完全看不到它真正做了什么，影响了什么。我看过印象最深的一份工作报告这个既然是好事就可以讲，它是原生教育基金会的。那原生他们做的是就是做原住民小朋友，那他们让他们去练合唱团，那可是募来的经费呢，就来支持他们的学习这样，就是可能有一些克服的。可是他工作报告吸引我的原因是，他们把所有的专辅员的检讨的东西全部都写在上面。比方说，他们发现小朋友越来越不喜欢练合唱团这件事，因为他们觉得出风头的都是那几个长得比较漂亮的。然后或者是他们觉得每年都练一样的歌很烦，然后当然也还有就是这个就是西部的文化，就是我们这些城市的文化开始进入这些偏乡以后，小朋友开始对物质产生就是比较大的憧憬，对这些练唱这些东西已经没有太大的兴趣，所以他们觉得组织要开始调整。虽然他们现在就是在那个看见台湾，因为他们有登上最后的那个画面，所以他们的整个捐款就变得非常稳定。但是同时我们在工作报告也可以看到他们的发展开始可能必须要做一些转型，但是至少以透明度来讲，我会觉得这是一个好的现象，就是你愿意让大家知道我们在思考这件事情。然后再来就是财务的部分，就是当然财务报告还有征信，这都是非常基本的。那同时有一点就是要注意一致性就是你不要这个东西讲 A， 那个东西讲 B，工作报告的数字跟财务报告数字差很多，当然就是很明显有一些问题嘛。然后再来就是要异曲的并联异国，我想这个都是很基本的。再来就是在沟通的部分呢，我觉得可以去分析收入的来源，可以去思考这个部分。因为如果说你大部分是做专案补助的，那其实针对不同的利害关系人，他择性的要求可能不一样。比方说政府
它可能我们只要符合它最低标准就好。我以前查过一间这个做纺织的公司，然后他们每年都会被罚款，因为他们偷排那个化学的那废水，每年都会被罚款。那我就问他说：“你为什么不干脆去改善这个东西？”他说：“可是我们改善这个东西，我要花更多钱，我宁可让他罚的。”那所以呢，对他们来讲，他只要符合，就是通常对组织来讲，法律风险就是我们尽量维持在最低标准的上下左右，就是大概在上下标准。所以我们对政府来讲，我们只要符合它最低标准。可是如果你今天面对的是捐款人，我们可以只符合捐款人的最低标准吗？可能就不见得了。你当然是做得越好，越就是标准越高越高。所以对不同的捐款的对象，或不同的收入来源的对象，你的责信标准应该不一样。如果你大部分是做联券的案子，那你就要去理解联券在意的是什么嘛，常常要跟联券的人吃饭啊之类的这样。所以，这个就是我认为将来会慢慢发展这一块，因为利害关系人理论在商业组织其实已经研究很多了啦，但是在非营利组织的应用还比较少。那我的建议会是，就是我们及早去做一些因应，就像我说的，你不知道哪一天会出现很剧烈的板块位移，或是很重大的事件。那在那个事件来之前，最好先把自己准备好，我是这么觉得的。然后要制定一些数位的策略啊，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制定，你可以问网络行动之类的，就是要有一个想法，就是说我们在数位时代怎么去跟我们的捐款人或是利害相关人沟通。我想这件事情很重要。那最后是在思维的部分，就是要去自我检视啊，因为很多时候 NPO 一直在想募款是怎么样，就是我要去跟捐款人诉求，我要去跟他产生情感连结，我要去把故事说好，这些事情都很重要，没有错。可是如果有一天大家都很会讲故事的时候，你们的区别在哪里？所以对我来讲，我会觉得说故事或者是募款技巧，这是奇技淫巧，就是它只是外功，就是你练得很快就可以上场打的，可是这个东西没有办法持久，你应该练的是内功。然后它未必是额外的负担啊，因为很多 NPO 他对诚信这件事情会排斥，是因为他觉得会有额外的成本或人事的支出。可是如果在网络时代，未必会是一个负担，而且如果你思考它将来可能产生的效益，那就未必是一个负债，未必是单纯的支出。而且我们在谈到治理跟管理的时候，有的时候它带来的效益可能是远超乎你想象的。因为比方说，如果你能够有效的管理你的现金，或者是你劝募进来的款项，你有一套标准的 SOP， 你有好的控制程序的时候，不但捐款人可以比较相信你，同时你自己内部在不管是人事的更迭，或者是在整个作业流程上，都会少很多的扰动。那这样子，因为你整个作业流程更有效率的时候，也许会更精简你的成本。这也是为什么我说它未必是额外负担的原因。那最后当然就是要诚实啦。不过这个就牵扯到我们接下来可能会讲的一个问题，就是这个必要之恶。什么是必要之恶呢？就是因为有些 NPO， 我想大家在做补助案的时候一定都知道，我们万一钱没有花完怎么办？捐回去吗？乖乖放回去吗？当然不会嘛，我们想办法把它核销，然后留下来。这个就是我说的必要之恶。有的时候我们必须用一些方式，或者一些做账的技巧，把钱留下来，或者是就是呈现一个我们想要的状况。比方说我在 review 报表的时候，也曾经看过的 NPO， 他每年结余都刚刚好，大概赚1万块左右。可是怎么会这么刚好都只赚1万块啦？那就是我只能说他做账的技巧比较不好啦，就是看你。对，那他又不好意思赚太多，因为赚太多 NPO 可能就没有人要捐嘛。那赔钱赔太多也不好，所以就刚刚好赚1万块。
那我的意思是说，这样子我们在推动折性跟透明这件事情，会不会对 NPO 的这个部分产生伤害？就是我们会，就是那些本来我们只是为了便宜行事的一些做法，会不会因此就被挡住？那对大 NPO 来讲，当然没有差，反正我钱很多嘛。可中小 NPO 会不会被断了生路？所以这个其实是我可能还要再思考的点啊。但是我想，如果美国或其他国家他们都可以这么做，那没有道理台湾不能做。只是我们需要一个演化的过程，就是慢慢大家能够接受，然后去调整工作的模式，或者是表达的模式之类的。那这些议题呢，其实都相当的大，但是我不打算在今天深入讲啊。就是第一个就是折性是否等于效能。刚才大家看到那个矩阵图，有没有很兴奋？就是那个最右上角那个最大那个是哪一个组织？我要去捐给他。可是身为一个财务人，我要告诉你，绝对不可以只相信这个图，就好像你不能只看懒人包做决策一样。这个只是给你一个概念，这个 NPO 在折性的部分做的是不错的，可是它的服务、它的宗旨这些项目是我们没有办法评估的，你要自己判断。你可以选一个青年的人当总统，但是有没有办法，他适不适合当总统，我们不知道。大概是这个概念。然后再来就是公益资料库的应用的限制吧，就是说，因为目前资料还在一个很混乱的阶段。那我们一般说就是 garbage in、garbage out， 因为我们取得的资料就是在一个很混乱的状态，即便我们很努力整理，它很有可能还是一堆 garbage。但我们想做的事情是让这件事情凸显出来。原来我们有这么多的 garbage， 那我们要不要来处理一下这些垃圾？所以这个东西呢，它在应用上目前还是有一些限制在。那所以它还需要一段时间的演进啊 ，NPO 也要配合，然后这个捐款人也要重视这件事情，才会有改变。再来就是代理人跟中介机构的角色嘛，就是比方说我们现在都觉得，因为网络时代我们可以实施直接民主，可是有的时候直接民主一定是好事吗？所以不见得。所以中介机构的角色会被淡化，还是更强化呢？我觉得还很难说。比方说，在国外 ，Charity Navigator 为什么会做的那么大，或者是像 Kiva， 我不知道大家知道 Kiva 的，对，他们为什么会做的那么大？因为他们只是单纯做中介机构而已，像联券这样。那因为捐款人他虽然得到了更多的资讯，可是更多的资讯他反而觉得很麻烦，因为他这些资讯并没有告诉他怎么去做决策，他还是必须自己下决策。所以呢，他选择比较懒惰的方式，就是挑一个他信得过的中介机构。所以折性这个议题呢，在中介机构会最先被反映出来，我的感觉是这样。然后再来就是虚拟社会，它还是有一个数位落差在啊。比较大的 NPO， 它势必一定做得比较好，比较小的 NPO 就比较跟不上。但是是不是比较小的 NPO 就比较不好？这个也是。再来就是 NPO 会被区隔化出来，就是我刚才秀给大家看的那个矩阵。开始我们会对 NPO 有一些新的标签。过去我们可能只能用议题，可能用区域或者是规模，但是我们可能开始可以有一些标签，像是它的折性做得怎么样，或者是它的努力的程度怎么样，开始会有一些更多的区隔出来。那接下来是懒人包，就是因为太懒了，所以就不找图了。好，第一个就是折性是负责，也可以被检验。第二个就是网络公平运动可能会使 NPO 的捐款市场重新洗牌。第三个，国外 NPO 的评等呢，都是针对折性或者是透明度，当然绩效也有，但目前还是相对比较少。台湾的捐款真的在乎 NPO 折性吗？所以我打个问号。我们努力不够，但是会继续加油。所以请支持我们台湾公益这件事情，谢谢。就是这样，以上是我的。
下，刚才前几章你有讲到公民运动，对这个可能使 NPO 的捐款是重新洗牌，你有没有什么样是根据什么样的观察，或者是你讲的网络公民运动，我可以去把它可以界定一下所谓的。我其实也只是很直觉的判断啊。那网络公民运动呢，应该是一直都在发生，是在突然因为学运的关系，突然好像爆红，但是也因为这样子的，应该说催化，我相信网络这件事情突然间会成为大家很关注的部分，也就是为什么反应力今天要被柜台中心解约嘛，对，因为。我相信这个讯息就表示政府已经开始害怕这件事情。那所以网络公民运动什么时候会使 NPO 捐款市场重新洗牌，我不晓得。但是就是我刚才跟大家有说明的，会发生洗牌的状况，应该会在几个时间点。是这个吗？就是如果有一天出现够大的矛盾。被放大、检视而且散播的时候，比方说，如果实际有一笔捐款，然后被吞没了，你觉得这件事情会不会产生很大的影响？应该会。如果是大的理由的话，而且这件事情如果不断的被播送，不断的被拿出来炒，那个影响应该会很大。然后再来就是，如果捐款人开始，我们拿到有用的资讯工具，影响我们捐款决策，那可能当然不是一瞬间，可是这个。东西开始产生影响，那而且这些捐款人越来越成为社会的主流，也许要10年，也许要20年。好，当他们很多现在的年轻人在念会计系的这个年轻人，他也许10年或20年之后，他是某间公司的董事长之类的，或者财务长，那他的捐款就开始很重要。那个时候 NPO 的捐款就开始洗牌，因为我们决策的标准已经跟过去不一样。因为我认识一些 NPO 的领导人，坦白讲到责信或者公开很多会计之类的，他们都很愿意支持。那就像你刚刚提到的，第一个是没有一个统一的会计准则，第二个是没有一个统一的格式 ，reporting 的格式，第三个是既然没有这2个，就不会有训练好的人才让他们可以做。也就是说，当他们想做的时候，他们要找谁去做？他们写字不知道找谁？他们现在部门里面的会计，每个人的讲法都不一样，每个会计的做法就会不一样。所以呢，对这些NPO 的主持人、创办人来讲，这也是一件很困扰的事情，就是想做也不知道到底谁能帮我做这件事情。没有错，这是非常常见的问题。然后，而且我认为目前的解决方法不太对，就是目前普遍不管是海棠或者是智慧联盟，他们的解法都是不断的开会计课程。那不断的开会计课程，并没有解决会计制度不统一，或者是也没有训练出真正专业，然后而且能够full time进入这个 NPO 市场的人，因为 NPO 应该说 NPO 因为先天条件的限制，它没有聘请到，没有办法聘请到即便是像我这样子的人来全职做这件事情，所以他必须不断的仰赖流动性的像志工，或者是兼职，或者是甚至外包给会计师事务所做，所以他会失去很多对财务资讯的掌握。那我认为，如果目前市场上的这个解法有用的话，早就应该被解决。所以反过来说，就是我们没有 answer the right question。那所以真正应该解法就是我们目前在就是我跟联券啊，还有几个单位公益平台基金会，我们在讨论一个中小 NPO 的会计准则。我们已经拟出一个草案出来，那可能在今年就会。智力联盟他们就会对几个 NPO 去做施行的这个动作。那基本上这个准则呢，还是蛮无趣的，就是它还是一个比较像教科书的样子，但是起码它是一个好的讨论，就是我们先界定出来我们要哪些会计科目，然后什么交易要怎么做。可是呢，对，就是这个先解决第一个问题。但是第二个问题是说，没有专业的人来做。你今天即便有这一本词典在，可是都是志工啊，或者是都是
打杂的人，那个兼着做的，他还是做不好。所以我在思考这件事情的时候，在国外有一个做法是，这个东西你就干脆外包。我知道美国有一个叫G-Star 还是什么的组织，它就是专门做这件事，它只服务 NPO。当然，各位可能会觉得，那我直接外包给会计师事务所就好了，对不对？因为一般的 NPO 它本来就可能有给会计师事务所记账或者报税，但是差别在于，它是真正了解 NPO 的人，它可以提供给你，你可以申报给主管机关的报表。它其实应该说它的服务是有分阶段的。如果你付最低的付费，那你就是拿到这些报表。那你多付一点钱，我就可以给你客制化的报表。你可能需要一些管理上的分析或建议，我可以帮你产出出来。我想一般会计师事务所应该没有这样的服务。然后你如果再更多付一点钱，我可以不定时或定时的去做现场的这个consulting，就是现场的咨询。我1个月可能跟你开会一次，我们来讨论你的现金流量，来讨论你的营运策略。所以在国外是有一个这样的专业的服务。而且它有一个特色，就是它会用这个收比较多钱的服务来补贴它这个基本的服务。所以有些 NPO 你可以不用付钱，你就可以得到这个服务，因为他去 charge 这些有钱做consulting、做顾问咨询的这些 NPO， 他拿这些钱来补贴小的 NPO。那这样子就会产生一个比较良性，而且就是活水的循环啊。那当然，所谓的顾问咨询也不仅限于就是 on-site， 就是现场的咨询，它另外还要做教育训练，就是我教你这些NPO 的财务不只是财务主管，甚至于你的管理人怎么样读财务报表，这件事情很难吗？就是不断的，我们在市面上有看到这样的课程，可是我常常会听到我的朋友跟我说：“真的，你去讲，我讲的比他们好，因为他们都少一个会计师。那这些会计师不断的跟他们讲会计的准则、借方贷方，或者是算一些财务比例，然后上了很久，他们还是搞不清楚财务报表在干什么。所以我觉得我们是需要一个翻译器，就是能够把会计语言翻译成 NPO 的人听得懂的语言。所以我也在思考另外一个案子，所以各位就知道我这个肝应该快爆掉了。我在思考另外一个，就是为什么如果会计语言它本身其实是一套很严谨的逻辑，那有逻辑的东西理论上应该就可以写成程式嘛？那为什么 NPO 不能有一个这样的程式呢？如果我们已经把会计科目跟交易的原则全部律定下来，我其实曾经试着写过吧，就是用 Excel。那你只要选，就是这是现金交易还是转账交易，这是收入还是支出，然后它是什么样性质的收入支出，它就会跑会计分录出来，然后就可以带进去总账。所以这件事情不是做不到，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没有人想要做这件事情。它其实就是一个翻译器，就是把你做的事情翻译成会计语言。那这个时候，如果有这样的东西，你还需要会计人做这件事吗？可能就不需要。你只要需要一个管钱的人，然后去做这个记录的动作。他只要会记流水账，他就可以处理基本的会计账。那当然，他没有办法提供给你更多的服务啦，那就是另外一回事。分享一个经验就是说，其实我这几年花在方面的时间是比较少，花比较多时间是在我自己社区的管委会里面。那因为以前的这个老板公司给我们财报，它是用 Excel 做给我们，那我们都会碰到是说每一年要做这个决算的时候，情况普遍常常这些数字都会算错，那我们就在开会前一天晚上，大家拼命大家重新找问题在哪里。那后来我们越来越熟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们开始在看说它的作业程序，我觉得它也有很多的问题。Excel 真的太容易被做一些，就是说，即使他看完公式，你知道他出来都有错，可要找到错在哪里，花力气。然后，所以我后来就是重新了解那流程，那也在找说，不管是国内国外，通常做这个东西，那我会觉得国外的单位，特别在美国，有些很多的
或伺服器型的软体，可是它其他现在已经有做这个等于是网络服务 Web 版。那它这个东西以前有中文化的，只有在香港，而且是单机。那个其实它现在的这个服务已经是有中文版，那也是全球都可以用而且它最近整个改版后界面非常好用，就是会回到说，其实它比较懂得怎么做流水账那你最重要一点就是要把会计科目整个会计科目有好的会计科目，其实整个直接汇进去后，他只要知道这个手工要怎么分目，他就可以很快的算出来。那价钱也不贵我们加入它的一个3人版的，那么一个月大概超600多块专业的5人版的，一个月大概1000块可是它可以跑台币对，那可它可以跑对吧？专业版它可能可以跑40种报表马上按你要哪一个期间什么时候只要到什么，那包括说应付位置所有这些资料都自动都跑出来。那现在在手机平板上它也都有它的 app， 所以很快都可以做。那也可以在国外它可以搭配这个直接线上有些这个金融工具它都可以去跑。那我觉得这个都会很影响，因为他们的这个网络某种程度来讲，是因为这些工具资讯工具它好用，然后很多人也习惯开始用，那它的这个透明度就会增高。那它点到每一个媒体的这个数字的时候，其他一展开，它就在 Web 上你就看到它每个细目什么，甚至你点下去，你可以看到它这一笔的细节，包括说它用的这个单据的档案电子档，直接也都看得到。所以我觉得这个冲击要可以注意。那因为以前台湾我们没有这样好用的工具而现在其实这个都已经有中文化，那它也在做全球的这个规划。那我觉得是有可能可以找到一些方法把它算起来。其实这个QuickBooks的那个服务，我之前有注意过，但是还没有自己试用。那我觉得，如果我是台湾的 NPO， 我会有几个concern第一个就是我看不懂英文然后第二个就是没有办法处理会计科目的问题，因为这个会回到刚才那个问题，我们没有统一的会计科目。然后再来就是说，好，今天就算我们有统一的会计科目好了，因为我们的主管机关的规定不一样，呈报给国税局跟呈报给内政部的档案可能是就是它的 format 是不一样的。那等于说，好，今天即便我有了一套会计账了，我还是不知道怎么样去编这个报表，就是我要花非常多的时间去 output， 或者是去重新整理这些报表。我想这个也是一个需要被解决的问题，所以我所想象的那个翻译器它应该也要能解决这个问题，就是它带出来的不只是我们QuickBooks能够分析的这些工具而已，它还要能解决 NPO 在应付主管机关的需要。因为内政部的会计科目都是几百年来都没改过，所以就是我们要有一套逻辑把这些科目带出来。即便你用的会计科目跟内政部不一样，我们还是有办法帮你去做处理。对，那国税局也是一样。那我所知，在医疗性质、医疗议题的那些 NPO 他们其实规范的非常严谨，甚至于好像是海棠吧，他们有做一套系统，就是你直接做完，然后你可以上传这些资料，直接给主管机关的。我想应该是可能要做到类似像这样的程度，可是这个有时候又有一点一厢情愿，因为公部门他也要愿意接受才行但是这个其实对他们来讲会节省非常多时间，因为内政部他可能只有几个人，但是他要管几千几万个人力团体。如果我今天可以像我们报税一样，那我们在 NPO 安装一个程式，然后我们可以用这一套软体 output 出来的档案直接上去上传给他，我们自己审视，他也能审视。那将来这些资料可能还会有更多的应用。比方说，如果他愿意publish出来，那可能就会跟美国一样，我们有一个这个更繁荣昌盛的这个 NPO 的平等的市场。对，那或者是说对捐款来讲，我们会更容易取得这些 NPO 的资料。对，但最起码就是在第一步是应该要被解决吧。所以QuickBooks我觉得它是可以。就是那个概念是很好，但是如果要直接让台湾的 NPO 用，可能还需要一个转化之路。也许我可以来做这个，教大家怎么用QuickBooks类似。
这样子。不过这是非常好的实务建议。那我们就谢谢Simon。